睡觉时打鼾，除了影响睡眠质量，还可能诱发高血压、心脏缺血、缺氧等多种疾病。严重的呢，甚至还会造成猝死。养成这5个良好的睡眠习惯呢，有助于我们改善打鼾的情况。第一，保证规律的入睡时间，大家每晚尽量在同一时间入睡，并且尽可能不在非常疲劳的状态下入睡。虽然每个人的睡眠需求不同，但建议成年人每晚睡7到9个小时。第二，睡前避免各种刺激，养成定期清洗床单、被罩、定期更换枕头的习惯，对房间进行吸尘处理，并且让宠物远离卧室和床榻。有过敏问题的人，比如说过敏性鼻炎患者，一定要严格避免接触尘螨、花粉、动物皮毛等刺激物。第三，侧卧睡眠。当人仰卧的时候呢，软腭更容易塌陷到舌头和上喉咙处，从而引起打鼾。侧卧呢，有利于减轻气道受阻，减轻打鼾。辅助使用抱枕还有助于维持夜间侧卧的姿势。第四，睡前呢清理鼻腔。如果入睡时鼻腔阻塞，在睡觉时候呢完全依赖口呼吸，会更加容易打鼾。建议在睡前清理自己的鼻腔，比如可以洗个热水澡，在充满热水和温暖潮湿空气的作用下呢，会使鼻腔张开，或者使用鼻扩张器使鼻腔通畅，这样也能减轻打鼾。